好看的车就是会自带滤镜，像我这个颜控就非常吃它的颜，我估计它会成为很多人心目中的梦中情罐。领克07 GT， 它从入市以来呢，就一直霸占了各种热度榜。我一直觉得，好看的汽车一定不是流水线上的产物，它的每一个线条、每一处弧度、每一片光影，都应该经过上千次的打磨。领克呢，也是在原创设计上下死功夫的那一个。外观上，它是延续了的 Next Day 的设计语言。那大家知道07是有轿车版的，这个就相当于是07的旅行车。先看看前脸，这个风铃纹的前格栅呢，绝对是点睛之笔。设计灵感呢是来源于赛道的方格旗。看起来有一点纵横交错的感觉，所以这台车前脸你一看还挺有气场的，一看就特别凶。但是这个看似简单的设计，在最初啊差一点就被 pass 掉，因为这种细密的网状结构，它镂空面积呢比传统的横竖格栅要小很多，所以它会直接影响进风量和散热效率。那一边呢就是设计团队的对美学的坚守，一边呢又是工程团队对性能的坚守，所以两边就开始打架。最终经过了几十版的方案，他们把每一根网格条都做到了极致的纤细，既保证了足够的进风面积和散热性能，又通过了特殊的工艺强化了结构的强度，所以真正实现了美学和性能的双赢。前保险杠下方的运动套件也能够有效的梳理车头的气流，可以让车辆在高速行驶的时候更稳。车头的正上方呢是领克的破晓之光的非常有标志性的一个日行灯啊，很多人是通过车标去来知道这是一台什么车的，但是领克的车型只要一看大灯你就知道哦，是他们家的，没错了。贯穿的灯带上面呢，它比07的轿车版啊要多了一个支架的小蓝灯。那这台车在外观上呢，可以在前唇、侧裙以及说尾部选择裂风套件，这样看起来的话也会更加的运动。轮毂是有4种样式可以选的，它的尺寸呢是有18和19寸，像我们这一台搭载的就是19寸的锻造的轮毂，配上脉冲黄的四活塞运动卡钳，是不是运动感直接就给你拉满了？转到侧面呢，才是旅行车的灵魂所在。它的车长呢是4866，车宽是1900，轴距是达到了2843，尺寸呢，我是觉得在中型旅行车里面是一个黄金比例啊。车侧是有一条腰线，这个腰线是向上扬的，就非常像田径运动员在起跑之前的那种紧绷的肌肉线条。而且你看到后轮毂的这个位置上呢，它就是有一点向外扩了，这种向外扩的感觉就是让这台车运动感会更强烈一点，有一种随时蓄势待发的感觉。旅行车最重要的还有就是它的行李架，动态的最大载荷呢是100公斤，静态时候的最大载荷是150公斤。其实大家可以去对比一下同级别的旅行车啊，看看他们的载荷能做到多少。一般情况下好像是75公斤左右，所以领克呢其实是在动态之下给了你一个25公斤左右的一个冗余的，绝对是户外爱好者的福音。那跟07的轿车不一样的地方，其实主要体现在车尾的位置啊，从 C 柱开始，它的线条直接下滑，我很喜欢它的这个比例啊，既保留了旅行车的修长，也有那种运动轿跑的凌厉感。车尾有一个最大的杀器，就是它有一个电动隐藏的拖车钩，它最大的牵引质量呢可以达到1.6吨。这个拖车钩啊是可以跟拖车架是连在一起的。那连在一起之后呢，你看现在车辆的尾灯、刹车灯亮起了，那它的这个车架也会同时亮起，这样就比较的安全。而且你看，平时我自己操作都可以，非常的方便。尾部也是有空气动力学的一个设计的，它后面是完全不需要雨刷的，跑起来的时候它有一个自清洁的功能，它直接把脏东西啊、树叶啊、雨点儿都给你吹走了。这台车呢，因为它是一个特殊的版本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在前唇啊、侧裙以及说后尾翼上，它都加了碳纤的裂风套件，真的是纯碳纤的。所以大家可以猜一猜这台车多少钱？贯穿灯带也有支架的小蓝灯在两侧。打开后备箱，两驱版呢，它的后备箱空间常规状态之下呢是614升，它还有一个83升的下沉式的储物空间。那我们这是一个4驱的版本，所以它的空间稍微会比两驱版的话要小一些啊。但是它2排放倒之后可以直接拓展到1599升的，然后两驱版呢是1665升，所以平时我们如果露个营啊、搬个大件什么的都可以装得进去。而且在尾门的这个位置呢，它也给你安了2个可以承重2公斤的挂钩，包括说啊，在尾门这里你会有一个小的彩蛋 ，Time to shine， 这是设计师想要告诉你的话，去吧，去发光，去热爱，去你想去的任何地方。坐到车内，我也看到了，在前面 AR HUD 底下也有一个 Time to Shine 的设计师写的一个小彩蛋啊。前面的 AR HUD 呢是有95英寸，非常的大，底下是一个10.2英寸的仪表，中间是一个15.4英寸的中控屏。然后它这个中控屏的车机系统，其实在屏保壁纸的上面做了一些小的调整啊，它有点小动图的感觉。你看我触摸屏幕，它里面的这个小土拨鼠就会动，特别的好玩。然后你触摸不同的位置，它的动作都是不一样的，你知道吗？还有呢，就是我发现在车机里面座椅的
调节上面，它加了一个理疗的功能。当你把理疗功能打开之后，座椅直接按摩和加热就都给你打开了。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车内它给你营造的就是满满的运动感。前面仪表台的这个位置，它进行了一个双色的处理，再加上一个绿色的缝线。双色呢，虽然现在我们看到的都是黑色啊，但其实它底下是阿坎塔拉的皮子，上面是一个真皮的材质。在其他的车型上面，它的这个双色会更明显一点，因为我们这是一个纯黑的内饰嘛。它内饰呢一共是有5种颜色，外观呢是有6种颜色，大家可以去对比看看更喜欢哪个啊。反正我是觉得这个黑，包括外观的这个哑光灰真的是太帅了。3幅的运动方向盘，写着 Performance 的运动座椅，但我想说啊，这个运动座椅坐起来还挺舒服的，我觉得它腰托的支撑感比较的好，而且它也没有那么的硬。上下双层的一个中控台，在这个中间加了空调调节的机械的按键，这个还是比较方便的，适合盲操。打开扶手箱，因为上面这个空间比较的小嘛，它放一些行驶证啊、行驶本之类的，然后底下是可以放下8瓶可乐的冰箱。那如果你不想要冰箱的话，也可以把它变成一个储物格。扶手箱的位置上两侧是有磁吸接口的，包括座椅上面也有2侧的磁吸接口，可以放一些小的玩具啊，就是情绪价值的一种提供啊。后视镜的下面呢，它这儿也有一个接口，可以用来拓展出来你的 GoPro。就开着这台车，你肯定要去旅行的嘛 ，GoPro 也是可以拓展出来的。包括说在仪表的左侧呢，也有这个螺纹的拓展件的接口啊，也可以拓展出来手机支架之类的。那其实这台车，你看着它很运动，但是它又想在一些细微之处给你营造一些豪华感，比如说氛围灯，我觉得它做的就很好看。你看，在哈曼卡顿的音响罩里面，它也是隐隐约约的透着这种氛围灯的。在中控的这个位置上，它也给你加了这种水晶切割的旋钮。那大概这就是前排的一个情况了。我们去后排看看，后排不管是腿部还是头部的空间都是非常的足的，而且它这个坐垫虽然没有那么的高，但是我觉得它够长，所以对我腿部的支撑也比较的好。门板上呢也有按键可以电动的调节座椅的一个角度。那动力上呢，它用的是 EMP 的智能电混的系统， 1.5T 的发动机，再加上一个28.3度的磷酸铁锂的电池。CLTC 的纯电续航可以做到200公里加。那它也有2驱和4驱的版本可以选，大家可以猜一下多少钱啊？因为刚才我悄悄问了一下，应该最终出价格的时候会有惊喜。